福建船厂爆炸已造成12人受伤，有消防员失联，已被找到送医救治。8月13日下午11时3点，福建福安市丹塘镇华海船厂一船舶着火，在消防员现场处置过程中，现场发生爆炸，造成1名消防员失联。截至最新的消息，失联的1名消防员已被找到并送医救治。经排查统计，目前爆炸已造成10名消防员、2名地方工作人员受伤。